联络哦，手续费月底都很贵，很夸张，真的。那有一些他们会补助，但就好像食物可能发票可以补助，但像刚才讲手机费、你的油钱这些很多都有技术上很困难，因为它有一些没办法算，对，不能发邮票给你，不能怎样，很多法规的问题。啊，那晶晶，你大部分是办学校的活动或是球队出去比赛，那你的活动都是怎么样接球？几乎都是公费啊，公费都是公费，反正赞助的经验大概是高中了。高中我们之前有办过一个篮球比赛。然后我们就也是拉赞助，我刚刚讲的一样，就是他会给一些很奇怪的，也是拉那个什么。你拿过最奇怪的东西是什么？最奇怪的东西是我们办篮球比赛，然后我们去找一家。他给你足球。不是，他给我们拉两家赞助，一家是普拉亚，就是他给我们那个买皮鞋的那个礼券。买皮鞋礼券。但我已经很奇怪，我们拉输皮鞋都不能穿去打篮球，会不会觉得很奇怪？但是我们那时候就是饥不择食，你要有人赞助就好了，对。所以他把我们去普拉亚，好像贴在那个。篮球框上面就有一个 Flyer 的那个赞助，然后还有一个是跟网络游戏公司，就他就发给我们光碟，发给你什么光碟？光碟就是那个游戏的光碟。我要那干嘛、啊？办篮球比赛，然后他赞助我们饮料，就是饮料是饮料是水果茶，就是他应该给我们运动饮料，他给我们水果茶，我会觉得很奇怪。所以拉到一些很奇怪的赞助，没办法。但是像我们学弟他们拉金双氧，他给他那隐形眼镜药水、啊，反正有赞助我们都拿了。后来就当做比赛的那个礼物，对对对，就当做礼物、哦。那小扁呢？你经济问题怎么解决？我们除非办影展，不然如果拍片都是没办法拉赞助的。哦，就自己去打工。上下学期可能一个人就要在学费已经快60000，然后我们自己还要再可能还要出个10000。然后就是很可怕，就大家就是打工死去活来，然后就是，可是就还好像之前我在咖啡店打工，然后我们刚好那个设定的场景在咖啡店，那我就去跟老板协调，他就很就说哦好啊，然后就是这样就省了一笔钱。然后之前有一次要在超市拍，我们就打电话去问某某超市，他们就说一个小时10000块，我们根本我们付不出来啊。那没办法，我们最后就是只好去另外一家用偷拍的。对，要各种方式省钱，就是小聪明，对啊。那你刚才提到你们、会有那个一个小时10000块，或者说你们自己学费除了学费之外，你要多负担钱。可是像这种东西，你们会觉得，可是你们还是愿意去办活动，为什么？觉得自己很累，然后又好像要出钱，对啊。其实。我觉得拍电影也是一种，也是像吸毒，真的，等于付学费，真的就是，等于是在等于在怎么样，在拿学分吧，因为你有拍有啊，那如果你不拍的话，那你就没有学分拿，所以就是没办法啦。但是如果有兴趣的人，他还是就真的会很热衷去做这件事情。然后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是很不负责任，就在旁边纳凉哦，反正我只要给你钱就好。那我想问一个问题，你们说每个人都要输钱，可是有没有遇到那种不出的？不出的、哦，就是办活动说，就我进来帮忙，为什么还要出钱这样子？对，像我有一次经验，就是其实也不算啦，就是有一些朋友，其实他们经济相对是比较没有那么富裕，或者说他打工的钱比较不够，他可能有其他，可能要养女朋友，可能有什么养女朋友，对，很多就这各种都会有。那有时候真的就像一开始我讲的，沟通协调就很重要。比方说我们这次活动，我们大家讲好，一次每个人要拿500块，要拿5000块，甚至多少钱出来。那有些人可能啊，我没那么多，那我们可不可以怎么省，怎么样？就真的只能用其他方式来。这种东西最后一定还是要有共识，不然一定有人要离开。亲兄弟要明算账。真的真的，一般就会出问题。那静静有没有遇过这种问题？有啊，如果这件事情是我要处理的话，可能就是我要沟通啊，我沟通到最后失败，就是我要垫钱。所以你自己垫很多、哦。没有，如果。所以没有人想要当总招啊，当总招可能像那种学生活动，哦，我们一开始是有讲好说，在可能行前的时候投票决定说这个交的钱是大家都认可的啊，但是有人不来开会，到时候有人说哎、欸、我没有投票，现在有怨念啊，这种人对，然后变成说我要私下去跟他沟通，尽量私下解决了、啊，然后哦那个费用估多一点，就不差他一个没交钱，就是活动先顺利进行为主。他、啊、私下那他没交钱，能够不要让别人知道，不要让别人知道，这也是顾他的面子啊。顾那个别人会说，哎、欸，我有交什么，他没交，然后到最后大家都、哦、对啊，所以就是保密。哎、欸，那除了这种钱以外，你们其实我觉得工作分配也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、嗯。我们会发现说，
一个团体或者一个活动当中，会有人做的要死要活，可是有些人看起来好像每天没事又晃来晃去，不知道他在干嘛。你有遇过那种，他参加活动，他也跟着你们去，可是他好像没什么出力的那种感觉，你们会不会遇到这种人？有没有遇到？今天要不要讲一下？我常遇到，常遇到。对啊，你一次活动那么多人，一定会有这种游手好闲。对啊，那你们会怎么样跟他沟通协调？没有什么沟通协调，因为你活动在进行啊，所以我就去把他没做的事情做完。哦，所以就是自己跳出来。不然你在已经去营队还在吵架，这样子很奇怪。活动最主要是活动进行。对，我都以活动顺利为主啊。这种人就是以后啊，不要给他干。没办法。至少一个活动看清楚这个人到底是。对，我觉得他已经付出代价，他游手好闲，他就要付出游手好闲这个形象的代价。那小扁呢？有遇到这种就拍片当中，或者说你在跳舞啊在你的过程当中？到这种，你们工作分配会怎么协调？工作分配其实大部分还是采自愿式的，但就是可能就会有人有发出声音说，你当过这个职位，那就轮流当嘛。可是那个人可能他不适合，或者他没有兴趣当，还是被迫就是走上这条路，那他就当得很无奈，他就当得很不开心，所以就当然做的也不会很完美，那别人就反而。还是会去针对他的缺点去指责他，不会怪他，可是他自己也觉得很委屈。对，因为他并不想，然后我们也不会就是当下说就是吵架，我们也会是所有事情都结束完，我们开一个检讨会，然后就说你怎样你怎样，然后后来那个人受不了，他决定这学期要转学。可是检讨会还蛮吊诡的，我觉得检讨会有时候开完以后，你下次活动有没有改进？像你办那么多次活动，你觉得每次开检讨会有用吗？其实检讨会有时候后来如果是成功的活动，我们就觉得庆功宴就叫庆功宴。但假如是失败，就变检讨会。因为这个很吊诡，到底是什么是检讨会，什么是庆功宴，有时候自己也搞不清楚。但我觉得每次都是一个教训啊。像刚刚晶晶讲说，有一些人没有看每次都没有做事情，然后就变成一个不良记录。我觉得我们办活动的族群其实好像一个人力资源公司，你这个人你这一次你只要没有做好活动，其实我们现在在跟你合作的可能性。就会大大下降，大家会知道那个人在哪一次活动做过怎么样事情。其实传很快，大家有在玩活动的整个同一个族群间传消息传很快，那一个人以后也就不会在那边混下去。那所以我们不用什么好担心，人只会去无存精，越来越好而已。好，非常谢谢这三位同学跟我们分享他们活动咖的一个经验，这些经验都对我们非常的有帮助。那我们1230显报现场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边，欢迎各位观众下次再收看我们的觉醒校园节目。今天节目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会。